好，今天我们来进入我们的最后一课 ，Bab 九 ，Garis Lurus。首先，我们来看这个 Garis Lurus 呢，它的 graph 分析是什么形状？它已经是直线的，直直一条。因为呢，这个 Bersama 案里面 ，x 瓜是最高是一罢了。如果 x 瓜是二的话，就变成 quadratic；x 瓜是三，就变成 S 的形状。OK， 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哦。如果一个 formula 里面它符合 y 等于 mx 加 c， 它才是 Garis Lurus。OK， 在这个 y 等于 mx 加 c 呢 ，m 啊，可以代表的是斜度咯 ，c 代表的是平达三 y。平达三 y 的意思是什么？在这个 box y， 割破 box y 的位置，这叫平达三 y， 也就是 formula 上面的 c。给在中二的时候，我们还学过了 Gajarunan 的 formula， 有两个。其实，在 formula 我们还多学一个。我们先学两个。可以首先呢，是当我知道那条直线的两个点 ，OK， 我就可以用 y 2减 y 1除 x 2减 x 1。再来就是，如果我知道这条线的两个把系的平达三，我知道平达三 y， 我知道平达三 x。我也可以用方程式，就是 negative 平达三 y 除 positive 平达三 x， 一样的。OK， 所以记得一定是直线。好，再来从 n 我也可以知道这个 graph 的形状哦。OK， 所以当 m 大过零的时候，也就是指 m 等于 positive 啦。OK， 它一定是这样子斜上去的，从box y 慢慢向上，就好像你从这个 box y 开始慢慢爬上山。Okay， 如果 m 小过零，指的就是 negative 咯。它的意思一定是说你从 box y 开始慢慢爬下山。好，如果 m 等于零呢？其实 m 等于零的话呢， okay， 它只会左右移动，平平的移动。你会发现到说它没有上也没有下，也就是说我的 x 在这里会不见掉哦，因为 mx 加 c 零乘 x 等于零，所以我的 formula 你会发现到 y 等于 c， OK， 它会直接给你 y 等于平达三 y， 所以如果你看到一个 formula y 等于 mx 加 c， 它的 mx 不见掉的话。automatically 就知道哦，这个是横线来的。OK， 如果你看不到 m，OK， 它其实指的就是一条直线，所以你没有 m 的话，你基本上是没有 y， 你会直接看到 x 等于什么，它只有 x 的移动的位置。OK， 所以如果你没有看到 y 等于什么，可是你只看到 x 等于一个 number， automatically 就知道哦，它一定是直线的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练习，怎样从一个 Bersama and Garis Lurus 找出它的 m 和 c？ 有些很简单，就好像 a 和 b， 你给你一看你就看到了。OK，x 前面的就是 m。OK，mx 后面的减九就是 c，x 前面的减其实代表减一 ，c 就是七。OK， 有时候呢，它没有给你这样清楚，它给你比较复杂的。这个 y 前面有 Bergali， 所以我要先整理一下，先把这个 Bergali 除掉。OK， 我就会得。这个方程式，所以从这里我才可以看到清楚，我的 x 前面是减120，这个就是 m， 后面就是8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全部除6，我就会得这个，所以我就可以看到我的 m 等于103，我的 c 等于减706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啊，先要我们写出来它的这个方程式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找得出这个 k 和 h 的值，以及k 和 h 的值。
首先我来看 A， 你看到 A 这个 graph 里面有两条直线，所以你很清楚 x 一定等于某某东西。OK， 所以那个某某东西指的就是在 boxy x 的位置，所以 x 等于 k 是这条直线的 formula，k 肯定是减五咯。x 等于 h，h 等于就是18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另外两条横线的 formula。横线是没有 x 的哦，所以 y 等于 k，y 等于 h， 所以这个 k 和 h 分别指的就是 boxy y 或者边搭上 y 的位置，所以 k 就是 3，h 就是减6，这样罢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 ，OK， 其实我们的 Bersamaan Garis Lurus 除了这一个 ，OK， Bersamaan 之外，我还可以写成这样，我还可以写成这样 ，OK。它这个最大的好处是我可以直接找到我的 M 和 C， 这个没有什么好处啦，可能看起来比较美而已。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，OK， 这个好处就是我可以直接找到边搭上 X 和 Y 的位置，就是在 X 下面的 A 就是边搭上 X， 在 Y 下面的 B 就是边搭上 Y， 所以这个可以让我找到它的位置。也可以让我拿来计算 M 的值。OK， 所以我们今天要学的是怎么换。OK， 首先我会把这个换去这个形状和这个。第二怎样换呢？ OK， 首先我要先把它排 X 在前面 ，Y 在第二个，等于后面是一个数字。所以这个已经照排了 ，OK， 所以我的目的就是要把它后面变成一，所以全部除12，以便后面的这个可以变成一，所以你除完了12，你就会拿到2x 除12，你就会拿到 x 不六 ，3y 除12，你就会拿到 y 不四，所以你就找到了咯 ，OK， 换到了，所以从这个 formula 的好处就是边搭上 x 六。变大上 y 是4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第二个，给 y 等于 mx 加 c， 首先我要先排 y 的在前面，所以我会把 3y 放在前面 ，mx 在等于后面，所以我会把 2x 搬去后面，所以 positive 会变成 negative， 这个12本来就在等于后面了，所以不要动它。OK， 排好了之后，我看到我的 y。没有伯嘎利的，所以我就找伯嘎利3，全部除3 ，OK， 我就会找到了答案。那么这个 Bersamaan 的好处是什么？我可以直接看到我的 m 等于减2伯3，我也可以直接找到我的边搭上 y 就是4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第56页的4x 减 6y 等于36。首先我要先排咯 ，x 在第一个 ，y 在第二个，等于一个数字，这个已经照排了。所以我现在只需要把后面这个36变成1，全部除36，所以我就可以找到 x 不9减 y 不6等于1。所以第二个我要把它换成这个 y 要在最前面， 4x 要搬去等于后面， 36 还在等于后面。 OK， 所以这个减 6y 在前面，4x 我搬去等于后面，就变成减 4x 加36。接下来我要把前面的 y 给变出来，我就必须全部除掉它的伯嘎利减6，所以全部除减6，除了以后我就可以找到 y 等于2伯 3x。OK， 这里加36除减6，加减等于减，所以我这里会拿到减。我再来看第56面。也是一样，全部除24，我就可以拿到 negative x 不8加 y 除6等于1，所以我的边搭上 x 是减8，边搭上 y 是6。OK， 如果要换成这个，我要先移动减 3x 去后面，所以减 3x 等于后面它会变成 positive 3x。OK， 然后呢，先看这个 y 的伯嘎利是4，全部除4，我就可以找到 y 等于3/4x 加6。OK， 所以我看到个结论是3/4，边搭上 y 就是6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另外一种，我要再把它换回来呢，
我把这种换成 ax 加 by 等于 c， 或者换成不三马鞍，要怎么样呢？首先这个位置已经一样了， OK， 我只需要把它的分母先把它变成一样，所以这个是6，这个是3，3全部可以乘2，所以我会拿到这个，对吗？ OK， 然后现在呢，我看分母是6，所以我左右乘6， OK， 所以前面 x 不6乘6就会剩下 x， 2y 不6乘6就会剩下 2y， 然后1乘6就是6，所以我就把它变成了 ax 加 by 等于 c。Okay, 如果要把它换回这个呢，首先我要再调过那个位置， y 不3在前面， x 不6， x 要把它带去等于后面，所以 x 不6带去后面会变成 negative x 不6。 okay, 然后接下来我要怎么做呢？我要把 y 不3变成 y， 所以我就看它下面这个分母3全部除掉3，乘掉3，y 不3乘3就会剩下 y 咯，减 x 不6乘3， 133236就会变成减 x 除 2， 1乘3就会变成3， OK， 就这样罢了，很容易而已， OK。 好，我们来看这个， OK， 首先先把分母变成一样，所以交叉乘我就可以得12，再来全部乘12，我就可以得减 4x 加 3y 等于12。如果要换成 y 等于 mx 加 c， 先整理位置， y 不4等于 negative x 加3搬去后面变成 positive x 不3加1，然后呢你看这个 y 它的不加里有除4，所以全部乘4，左乘4又乘4，你就会拿到 y 等于 4/3x 加4。再来看 b 也是一样，先把分母变一样，然后前面乘9后面乘9，我就会拿到 6x 加 y 等于9。 okay, 这个要先整理过， y 不9等于 2x/3 带去后面变成 -2x/3 加1。 okay, 这个 y 除9，所以全部乘9，Okay, 所以 y 自然就会不见掉，然后减 2x 除3乘9就会变成减 6x， 1乘9等于9。那么当然我也可以把这个换成 ax 加 by 等于 c 和 x 不 a 加 y 不 b 等于 1， 所以这个先整理过，把减 2x 带来前面变成加 2x 加 y 等于 8， OK 就好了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呢要整理过，把减 2x 先搬来前面，变成加 2x 加 y 等于 8， 然后呢我再看这个8要把它变成 1， 所以全部除8我就可以找到了 x 不4加 y 不8等于 1， 所以这个第一个只要整理不了，把 2x 搬来前面就变成减 2x 加 y 等于减8，搞定。这个呢先整理一下， 2x 搬来前面会变成减 2x 加 y 等于减 8， 然后再来看这个数字减 8， 要将8变成 1， 全部除减 8， 所以我就会找到 x 不4给这里加 y 除减 8， 加减等于减，所以我就会拿到 y 不8减 y 不8等于 1。 okay, b 也是一样， OK，这个全部除7就会拿到 y 不7加 y x 不7 y 不7等于1， OK。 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要怎样知道啊某某点是否在这个 Bersama and Garis Lurus 上面呢？ OK, 其实很容易而已，我只要把这个点 Gandhi 进这个 Bersama and，如果等于前面和等于后面的值是一样的话，我就可以证明这个点是在这一条线上。我们来看第一个，给这个点是28，我就把它放进这个方程式里面，所以2代表你来 x， 8代表你来 y， 所
所以8我就放在 y 的位置，等于 3x 加 2x 代表2放进去，所以我就乘出来326 6加2等于8，然后我就比较，哎，左右位置都是8哦，由此以来我就可以证明28这个 P 点是在这个 y 等于 3x 加2的线上。 OK， 所以这里也可以来这么做，首先我先干递进这个 formula， y 等于0， x 等于减8，所以 y 等于0， x 减8，所以干递进这个 formula， 减8，我就算了，2乘减8等于减16，减16加18等于 positive 2，所以就比较0跟2不一样，所以 m 不在OK 这条线上。再来我们来看第二个 OK， 诶，这个这什么叫okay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 M120 OK， 20等于2干第1等于18，所以2乘1等于2， 2加18等于20，所以是一样的 OK， 这个你们不用改掉啊，我这里有一些技术上问题OK， 所以左右都是20，所以这个就表示说是的，它在线上。好，第二题也是这样干递进去。OK， 现在我的 x 在前面 ，y 也在前面，所以干递进去两个。OK， 3是我的 x， 1是我的 y， 我就乘到12减3等于9，所以9和9是一样的，所以表示31 m 点。在这条线上，这个也是一样 ，x 等于减二 ，y 等于减六，给四乘减二等于八，减八，三乘六等于十八 ，negative negative 变 positive， 所以等于 positive 十八，给负八加十八等于十，所以我的左边是十，右边是九，不一样，所以这个就证明了 m 点不在线上 ，OK。所以这个也是一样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给我们来看第60页，好，我们已经总结了一些，可以就是我知道说，在一条线上的点，它一定能够符合这个方程式，也就是说我干递进去里面，它的左右的值一定是一样的。Okay， 再来我也知道说从一个 persamaan garis lurus 我可能可以找到它的 M 和 C。 okay， 我们先来看 A 和 B。 okay， 这里有两条直线。 okay， 他说 O 是阿萨兰，他要我找 H 跟 K， H 和 K 这两个位置都在 Y 等于 X 加4 okay， 这一条线上，所以当我要找 h 的话呢 ，OK， 我可以直接看这个 formula，x 就是的前面就是我的斜度加四，四就是我的边的三 y， 所以 h 就是四。如果你不肯定的话，你要算也可以，因为在这条线上呢 ，h 它的 x 是零，所以我可以直接干递。如果 x 等于0，所以 y 就是 h， 所以你干递进去，你就会找到 ，OK， h 等于4 ，OK， 也就是它的边的3 y。k 呢 ，k 是它的边的3 x， 所以边的3 x 的话就是 y 等于0，所以我再一次干递进这个 formula y 等于0 ，OK， 我就可以找到 x 等于减4 ，OK， 我把这个 x 搬，把这个减4搬去前面。就找到减4等于 x， 所以我就可以知道 x 等于减4，也就是 k 等于减4。好，再来我来找 c 和 d。 好， c 和 d 要我们找 n， 就是这条线的边的 3x 和它的 q， OK， q 就是 p 的一个点 y 的位置，所以我先找 n， n 是这条线的边的 3x，所以边的 3x 我知道 y 一定是 0， 所以就干递进去了， y 等于 0， 我可以找到 2x 等于 4， 所以 x 就是等于 2， 所以 n 也是等于 2。 OK， 要来找 q， OK， 这个 q 是在 p 点上面的，所以这两个
位置我已经知道了 ，x 我就感定 x 等于一。可以感定 x 等于一，我可以算到我 y 的位置 ，y 就是2，这个 y 也是表达 q 的你来，所以 q 就是2。好，最后一个我要找葛哲伦丹了。OK， 所以从这个 formula 我可以看到葛哲伦丹是什么 ？x 的前面什么都没有，其实是代表 e， 所以我的葛哲伦丹就是 e。好，再来这个我看不到葛哲伦丹。OK， 可是我从这条线我已经有了两个平达三。OK， 我有平达三 y 是4，我有平达三 x 是2，所以我可以用这个 formula 减平达三 y 除2，所以减4除2，我可以找到减。好，所以今天的功课就是这样，可以完成第55到60页，然后拍第60页给我改就可以了。好，今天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